我在麦威登工作已经超过4年了，在这里我看过很多的人来人往。有人问我为什么可以在一个环境一待就是4、5年，其实我也不知道，也许这像我的家吧。早安，麦威登。在这里，我每天都接触到不同的人，也看到很多不同的故事。早安，麦威登。小姐，今天一样吗？是。好的，稍等一下哦。跟您奉送一下您的餐点，鲜蔬带麦堡加美式咖啡，外带2份。好，稍等一下哦，马上帮你做。这位每天准时7:05一定会出现的女孩，我跟同事都叫她 M 小姐。小姐，你的早餐好了哦。谢谢。谢谢光临。7:10都会有一个男生开车过来取走一份早餐，也从没迟到过。早安，麦威登。鲜蔬丹麦堡2份，谢谢。好的，稍等一下哦，马上为你准备。这位神秘的 M 小姐，每次都点2份鲜蔬丹麦堡。他每天同一个时间来，从不迟到，也没更改过餐点，而且不曾看见他笑过。先说丹麦堡2份，谢谢。小姐，你的早餐好了。谢谢。谢谢光临。那辆车子还是同一时间到达 ，M 小姐依旧不曾上车。我还蛮好奇那个男生是谁。为什么他们不能坐下来好好吃顿早餐？早安，麦威登，请问今天是要内用还是外带呢？内用。好。今天要点什么呢？我一杯拿铁咖啡，你呢？那我也一样好了。那2杯拿铁咖啡，另外我要一份罗勒熏鸡三明治。好的，那我跟您奉送一下你的餐点，2杯热拿铁，1个罗勒熏鸡三明治。这是你的号码牌，你们先坐一下，等一下待会帮你们送过去。谢谢。中午通常是最忙碌的时刻，很多都是住在附近或是在附近工作的老客人，常常来，有时候不必开口，我就知道他们的习惯。他们就像是我自己的家人一样。午安，麦威登小姐，今天想点些什么呢？我要一杯冰咖啡。好的，冰拿铁好吗？好啊。你们现在还有东西可以吃吗 ？Of course， 麦威登餐餐陪你。这里有我们 brunch 系列的产品，你可以参考一下。另外，我们早餐、午餐、晚餐都是全天供应哦。真的，我看一下。很多人听到麦威登全天都有餐点可以提供，都好开心。我想他们一定是工作太忙了，忙到过餐又找不到可以犒赏自己的餐点，这种感觉同样身为服务业的我们都懂。午安，麦威登。午安。好吗？今天也是等妹妹放学吗？是啊。那你今天想要喝什么呢？老样子。好的，一杯野莓优格冻饮。那妈妈，你要不要稍坐一下？我待会帮你送过去。谢谢。这位妈妈也是常客，每天都来这边等孩子下课，陪孩子吃个点心。有时候爸爸会一起过来跟他们吃晚餐。我喜欢这种带给客人家庭温暖的感觉。妈妈回去了。对呀，回家了。妹妹，明天要再来哦。来，给米饭。跟哥哥拜拜。拜拜。晚安，麦威登。妈，你最爱吃那个鲜蔬丹麦堡啊？就是在这家店买的耶。是哦。嗯。哇，装潢的很漂亮。哎，好了，我们先去找位置。走走走走。
你好，今天还是点一样吗？我看看好了。这是我们的菜单，谢谢，参考一下。欢迎光临。哥，你要吃什么？哈，原来是他哥哥。就要一份泰式卡式醉鸡餐好了。哎，妈呢？那我来一个罗马香草牛肉饭。那我要熏鸡起司托比特餐。好的，没问题。你们从早上营业到现在？是啊，我们是餐餐陪你，温暖每一天。好，那我去帮你们准备，你们稍等一下哦。虽然我们只是一家可以供应全日餐的小型 cafe and brunch， 但是在这里，我们用热情与诚意做出每一道餐点，陪伴着许多人一起经营人生故事。他们在我们的生命中扮演很重要的角色，也许我们也在他们的故事中。在你我的故事里都有麦味登，早安、午安、晚安，餐餐陪你温暖每一天。